阿嬷不捌你，但是伊捌真多代志。伊讲闪电是天的锁匙，锁匙拍开有雨水。阿嬷不捌你，但是有一条情批写予伊，经过几十年不捌拆开。伊讲啥字不如收拾，我爱的伊要来离开。伊讲孤单上适合伊，无留半年就断了过去，甘心付出为好闺蜜。我爱的伊要来离开。讲孤单上适合伊，山盟海誓也失去意义，情配拢无你，痴心变痴迷。我甲阿嬷问，阿嬷的情批是写啥物？伊讲情人要爱无勇气。才来用你骗情意。我甲阿嬷问，阿嬷的情批是写啥物？伊讲情人要爱无勇气，才来用你骗情意。伊讲情人要爱无勇气，才来用你骗分开。